生，当中造成的伤亡多不胜数。而家搭车，唔少市民都胆战心惊噶。有时见到啲司机都会唔系好精神嘅。万一啦，真系搭嗰架车，个司机中下中下，你会点做啊？嗌佢咯，都做唔到其他嘢。啊，都唔系做唔到其他嘢嘅命。咁如果坐后，即系坐后边咁，你点样行出去拍佢咩？痛，我哋真系冇办法改善现况。政府近日公布专营巴士服务独立检讨委员会的调查报告，建议运输署应该与时并进，采用新的安全科技保障行车安全，避免司机因为瞌眼瞓而引发车祸。新加坡咧，旧年新嘅巴士全部要装啦，外国就啲长途驾驶要装啦，中国大陆咧就系所有啲系险车咧都要装嘅。咁香港的确咧系比外面落后好多嘅。呢个系统侦测器会用红外线镜头追踪司机嘅眼部，系统预测咗车速去到每小时50公里或以上嘅时候，如果司机瞌眼瞓就会启动警报噶啦。我而家咧就无疑咧作为一个小巴司机咧，咁呢一个系统咧就会利用佢嘅红外线镜头咧去捕捉我的面部表情嘅。咁若然咧我系左望右望嘅时候，咁当呢一个镜头咧影唔到我双眼咧，佢就会叫噶啦。又或者是我揸长途车的时候，当我黑埋一只眼黑眼瞓嘅啦，咁呢一个红外线镜头只要见到我只眼黑埋大概三秒钟的时间，呢个震动器仲会系 keep 住持续震动十秒，咁就会咧将佢摆喺嗰个司机个位置，话咁就可以震翻醒个司机噶啦。嘈你唔醒，都震到你醒啦。有咗安全警报监督司机的状态，咁样司机就可以长期打醒十二分精神啦。不过要做到全港普及，吴生就话有一定的难度。我哋睇咧，一系政府立法啦，如果唔系咧，你纯粹靠市场咁，就业界啲公司装唔装咧，就真系要睇一段时间，因为佢要睇个费用噶嘛。据讲有巴士公司已经开始试行安全监察